哈利路亚，各位亲爱的弟兄姐妹、长职负责人，大家平安。感谢主耶稣啊，让小妹跟先生有这个机会，能够再度来到归山教会，跟大家一起来学习主耶稣的道理。那在今天早上的这个早祷里面，我自己感受也很深刻，真的是主耶稣感动我们能够来分享在这个信仰里面的领受。所以主的恩典真的是很丰富，但是我们要努力的去尝，我们才尝得到这个恩典。好，我们先来看诗篇请看诗篇的34篇。诗篇34篇，诗篇34篇的第八节，诗篇34篇第八节，在旧约圣经681页34篇第八节，这边说：你们要尝尝主恩的滋味，便知道他是美善，投靠他的人有福了。主恩的滋味是什么呢？在这边诗人就是大卫，他邀请大家说你们要尝尝。所以接下来我要以这个主耶稣所行的一件神迹，我们来看主恩的滋味。那我们也可以在里面来学习，我们要怎么来尝主恩的滋味，怎么样子进入主丰盛的恩典之中。在这个世界上我们虽然每天都会遇到许多的挑战，但靠着主，主恩够用，主的恩典是丰盛的。好，所以我们请来看约翰福音，约翰福音的第二章，约翰福音第二章，在第二章从第一节到第十一节，这边记载着耶稣所行的第一个神迹。好，那这个神迹相信我们许多弟兄姐妹都已经读过了。好，他还讲说主耶稣在迦拿去参加一个婚宴，那在这个婚宴中，因为婚宴的酒用尽了，好，所以主耶稣他行了他的一个神迹，就是把水变成酒，好，让这个婚宴能够继续有美好的酒来供应，好，那婚宴能够圆满的举行。好，所以在这一个主耶稣所行的事迹中呢，我们可以看到什么？我们请看第二章的第一节。第三日，在加利利的迦拿有娶亲的筵席，耶稣的母亲在那里，耶稣和他的门徒也被请去赴席。好，第一个我们看到这是一个娶亲的筵席，这是一个大家非常快乐的。好，那作为这个两方的主婚人，好，那两方的新人就是要即将要结为这个一个家庭的，好，这两方都非常的高兴。那我们也可以来回想一下，在我们教会我们所参加过的这一些婚礼婚宴，甚至我们就是其中的主角，我们可以回想一下那个状况，大家都是很费心在准备，希望说这一场的这个婚礼婚宴有神在带领，那我们也努力的去让整个的过程都能够很顺利很完美。所以我们信主的人，我们是这样子来筹办一个人生中最大的这样的事情。那没有信主的人呢，更是如此啊，他们认为结婚是人生大事，所以呢这个娶亲的筵席里面他们准备了许许多多的东西。那我们看到呢，主耶稣跟他的门徒也被请去，所以可能这个婚宴主耶稣是婚宴的主角的这个亲戚或是友人，那所以主耶稣他也去，那在这个婚宴里面他也要跟世人一起来同欢。所以在婚宴里面我们看到人努力在准备，要让大家都能够很愉快，要让这个大家都能够有许多的这个喜乐，许多的祝福来给这个新人。但是呢他们遇到了一件事情，我们请看第三节，酒用尽了。
只有四个字，可是代表的是什么？当人努力在准备，努力希望能够显出这一场婚宴的喜气尊荣的时候，他们却遇到了一件问题，酒用尽了。那酒代表什么呢？我们在教会的婚宴我们不会喝酒，可是我们知道其实对外邦人来说，在喜宴里面没有酒就是很失色的一件事情。好，那我们可以来看在旧约里面的一些记载，我们请看生命记，请看生命记的十一章，生命记十一章，十一章的十三节，十一章十三节，生命记十一章十三节，在旧约圣经231页，生命记十一章十三节，你们若留意听从我今日所吩咐的诫命，爱耶和华你们的神，尽心尽性侍奉他。十四节，他必按时降秋雨春雨在你们的地上，使你们可以收藏五谷新酒和油，也必使你吃得饱足，并使田野为你的牲畜长草。好，那这边讲到酒，那新酒是可以让人来收藏的，那在什么样子的情况下人们可以收藏新酒，能够吃喝充足快乐呢？就是在神愿意祝福的情况下。那神愿意祝福在于人能够听从遵守神的诫命，所以我们在这边我们看到这个新酒是使人快乐的一个这个来源。好，我们请再看一个地方的记载，我们请看诗篇，我们请看诗篇的第四篇，诗篇第四篇，在第四篇的第七节，这边写下这边有写第四篇第七节，旧约圣经660页，这边诗人说，你使我心里快乐，胜过那丰收五谷新酒的人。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诗人说神让他心中喜乐，那这个喜乐呢是超过丰收五谷新酒的人。所以在这一些圣经的记载里面，我们都可以看到新酒它的重要性跟五谷一样。那为什么呢？对当时的人来说，吃饭每天都要吃，可是酒呢是在重要的节庆才会拿出来庆祝的，那并且酒不是每天都可以取得，它需要酿造，需要时间，它需要好的农作物，好的水，才能够酿成美酒。所以对人来说，这个新酒是这个生命的丰收喜乐，那是人所能够制造出来，能够来庆贺，能够对自己的这个生活表达说，这是我要庆祝，我要快乐，借着喝酒，借着酿酒，那我们来展现我们对生命的快乐。那可是呢，在约翰福音第二章里面，我们看到这个婚宴本来是举行的很顺利，但是他们遇到这个难题，酒用尽。所以酒用尽的代表什么？我们可以再看回约翰福音的第二章，约翰福音的第二章，酒用尽了，宴会就失色了。好，因为在这个犹太人的婚宴里面，他们摆的酒都是摆在那边，那随宾客喝的。那婚礼呢，它不会只举行一天，婚礼它常常是7天，这样子
长的时光，那大家就是聚在一起，很多人从很远的地方来聚在一起，那有酒啊，大家一起喝聊天啊，庆祝啊，就非常的快乐。可是酒用尽了，代表这一场婚宴失色了，那也代表说人的荣耀，人的欢乐没有办法借由这个美酒来继续的延续，那代表这个人的荣耀失色了。所以我们看到在这边其实人用许多的方式要努力的去追求生活，要让生活能够更美好更喜乐，但是人都会碰到有酒用尽的时候。所以当这个婚宴没有酒的时候要怎么办呢？在接下来的记载里面，我们看到是主耶稣的妈妈就对主耶稣说他们没有酒了。好，所以这一段的记事也很奇妙，不是记载说酒用尽了，那这些管宴席的人或是新郎或是任何的这个主角，他们去为了这个没有酒的事情想办法。他提到的第一个看到酒用尽了发出呼声的人是主耶稣的妈妈，并且耶稣的母亲是对着耶稣说他们没有酒了。所以我们看到人的荣耀借着人的办法没有办法来显现的时候呢，人能够想到的，走投无路能够想到的，就是来呼求神。那主耶稣的妈妈她知道自己的孩子是什么样的一个人，所以她向主耶稣来求助说他们没有酒了。那当人开口之后，我们看到在人的尽头其实就是要显出主耶稣的荣耀来。那主耶稣他怎么显出他的荣耀呢？我们请看第四节，当耶稣的母亲这样对他呼求的时候，主耶稣不是马上告诉他说好我来想办法，嘿，我来变出酒来，不是。主耶稣好像他的回答是浇了他的母亲一盆冷水，他说母亲我与你有什么相干，我的时候还没有到。那我们看这一句话，这个小字有这个母亲的原文是做妇人。好，那看主耶稣对他的母亲的回答看起来非常无理，好，我们会觉得说怎么这么没有礼貌。那其实这一句话呢，如果说在这个圣经这个希腊文的原文，其实他的意思是说我与你有什么相干，他的意思是说我跟你所等待期待的是不一样的。好，说妈妈看到的是这个酒没有了，好，但是主耶稣看到的不是。主耶稣他在这个时刻里面他就是要看到酒没有，然后他能够显出他要做的事情。好，那主耶稣接下来就说我的时候还没有到，那这个意思就是说让我自己来决定要怎么去做。好，所以这一整句话我与你有什么相干，我的时候还没有到，那在原文的意思是说我和你所等待的不同，让我自己来决定。那耶稣的妈妈听到耶稣这样的回答之后，她也没有生气哦，她也没有说你怎么都不愿意听我的话，不愿意听我的请求。耶稣的妈妈她就接下来我们看第五节，她就对佣人说她告诉你们什么你们就做什么。所以虽然他不知道耶稣要做什么，可是呢他是信靠的，他是顺服的，因为他从耶稣小时候，从耶稣还没有生下来的时候，其实他就已经听到天使来对他说这个孩子将来他是神的儿子，那将来他必被称为弥赛亚。所以他跟他的先生约瑟他们都知道这个孩子是不一样的，他并不是人的孩子，他将来所要做的事情是要拯救人的。所以母亲虽然不懂得耶稣的回答是什么，但是他还是顺服，
他交代用人说，他告诉你们怎么做，你们就怎么做。所以在后面我们看到，当主耶稣叫这个用人说去那个石缸里面，第七节他说把缸倒满的水，他们就倒满了直到缸口。那这个缸呢，就是犹太人他们把那个这个水缸摆在这个宾客要进去的地方，让宾客可以洁净自己在用餐。那我们知道在巴勒斯坦那个地方其实跟台湾不太一样，他们在那边是比较是地中海沙漠型的气候，有很多的沙土，所以洁净的礼仪本来就是他们当地是就是都一定要做的，就是要进屋要洗手洗脚，所以他们就摆了这个水缸在那边。那主耶稣就对用人说把这个缸要倒满了水。好，那一口这个石缸大概有多少呢？他一口石缸盛满大概有20到30加仑的水。那一个加仑呢，大概等于 3.75 公升，我们就可以算算看，如果是20加仑的水乘以 3.75 公升，这样算起来也有60-70公升的水，是很多的。那耶稣这样讲，仆人就照做，虽然他们不知道说到底这样做是为什么，他们就去舀了水，然后把石缸倒满直到缸口。那接下来第八节，主耶稣说现在可以舀出来送给管筵席的，他们就送了去。好，那一直到这边我们看到呢，这些用人他们所做的呢都还是把水倒进缸里面，舀出来都还是水。好，然后我们接下来看第九节，管筵席的尝了那水变的酒，并不知道是哪里来的，只有舀水的用人知道。好，那到这个地方水变成酒了。好，就是管筵席他要尝的，他不知道是水嘛，他想说好新的酒送来了。好，所以他就尝了，哎，这个酒好是酒哦。那他也不知道是怎么来的，可是呢他知道什么。我们请看第十节，管宴席的叫新郎来对他说，人都是先摆上好酒，等客喝足了才摆上次的，你倒把好酒留到如今。所以管筵席的他并不知道这个酒是怎么来，他不知道这个酒是水变成的，但他唯一知道的是这是上等的酒。他一尝说，哇，这个酒怎么这么好，那他就去叫新郎过来啦。好，那其实他应该也是要跟新郎有点是在跟他教训，有点是跟他埋怨一下，说人都是先摆上好酒，为什么先摆好酒？好，因为这个 酒水的宴席要这么多天，那一开始呢就是先摆比较好的酒，那等到大家慢慢喝慢慢喝喝醉之后，可能 比较不无法辨识这个酒的滋味了。那这个管宴席的人可能为了减少成本，他们有的就会放上次等的酒，减少这个开支。那因为喝的人喝到最后也茫茫了，他也不知道说这个是好酒还是不好的酒。好，所以这个管宴席的人他就觉得说，哎，新郎怎么会这样，那好酒后面才摆上。那在这边我们也可以看到一般人的思维，他说人都是先摆上好酒，那代表什么？人都是要先给别人看到自己最好的一面，努力展现我们最好的一面。那其实看看我们在这个世上的工作生活不也是这样吗？好，我们在求职的时候，好的，这个我们求职的单位一定都是告诉我们说，哎，你有什么成绩拿出来介绍。好，那我们也是努力准备自己最好的一面去给人家看。那可是有时候这个最好的一面常常都是包装过的，虚有其表。就像我们去看房子，我们如果看的房子是
人家装潢好的样品屋，其实你看到都是很漂亮的外表，可是你并不知道他的内在是怎么样。好，所以就像这个管宴席的人说的，人的思维是什么？就是先摆上好酒啊，当然也是希望让大家看到自己哦，准备得很好。可是呢，他再来呢，就是摆上次等的。好，这就是人，人的思维就是这样哦，就是彰显自己的荣耀，但是他的内在是不是这样，我们不知道。那往往很多人的内在其实都是经不起考验的。可是呢，我们看到主耶稣他在行这个神迹的时候，他交代用人去做，他不是把管宴席的人叫来，然后在他面前把水变成酒，不是。主耶稣是默默的暗中的行事。所以在第九节我们刚刚有看，他说只有舀水的用人知道这个水变的酒是哪里来的。所以主耶稣听到了他的妈妈的需求，说他们没有酒了。那这个他们指的是主耶稣的朋友，主耶稣的亲戚，这一对婚宴的这个新人家属，他们需要酒，没有酒就没有荣耀了。那这个他们呢，也可以指是主耶稣他所顾念的世人。当世人需要帮助的时候，主耶稣就出现，但主耶稣的出现是默默的行事，他默默的将水变成酒。那等到最后，我们看到大家宾客都喝了最好的酒，得到满足之后，我们请看十一节，这是耶稣所行的头一件神迹，是在加利利的迦拿行的，显出他的荣耀来。所以在这一件的神迹做出来之后，众人都在好酒中得到满足，得到喜乐，那主耶稣的荣耀才彰显出来。好，那当主耶稣行了这件神迹之后，他的门徒就信他了。好，所以在这个神迹里面，我们看到呢，主耶稣的荣耀显出。好，那这个荣耀显出呢，是默默的做，不是在做的过程中他就一直张扬说，哎，我现在要行什么神迹哦，你们注意看哦，不是。好，而是默默的去做，那有参与的人看到了，感受到了，没有参与的人也享受到了主耶稣所施行的这个把水变成酒这样的神迹，这样的祝福。好，那最后皆大欢喜。好，那我们看到这个婚宴里面水变酒的神迹是让众人喜乐的，我们就可以来思考主耶稣他为什么第一件神迹他要选择这样的神迹，而不是说其实主耶稣在之后还做了很多的这个施行很多的异能神迹，譬如说让死人能够复活。可是我们可以想想看，为什么他所施行的第一个神迹是要在婚宴里面把水变酒？我们刚刚已经讲过，酒是让世人能够欢乐，能够欢宴，能够显出荣耀的这样的一个事物。那主耶稣他借着每一个人都懂得，每一个人也都喜欢能够喜乐的这样子的一件事情，他借着这个神迹的施行，他代表说主耶稣他要来参与我们的生命。如果说第一件神迹我们想想看，如果是让死人复活，大家也会相信啊，也会觉得说哇，这个人怎么这么厉害，他能够让死人复活。可是真正喜乐的人是谁？是那一个死掉的人他的家人。其他大部分的人他们自己没有参与到这个过程，他们不会感到快乐，他们不会亲自体验到说哇，主耶稣是这么的照顾我们每一个人。可是主耶稣借着婚宴来参加的人很多，借着婚宴他让这个主角的新人他们的家族
能够不要失礼，就是能够办得很还是很体面的把它办完，所以他让他们能够保持他们的荣耀。那接着婚宴，他也 让来参加的人呢没有一个人失望，每一个人都在这个美酒里面他们得到了饱足。好，所以主耶稣他施行的第一个神迹，就是要让我们知道说他在我们的生命里面，他要为我们带来祝福跟喜乐。好，这就是主恩的滋味。那我们要怎么样子像当时的这一些门徒来相信主呢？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婚宴里面其实有不少的人，耶稣的母亲，那这些佣人，还有管筵席的人，还有新郎，还有门徒，那他们各自都在主耶稣所施行的神迹里面，在这个时间，这个施行的这个发生，这个神迹发生的时间里面，他们各自都有各自的角色，他们也有各自的态度。那我们可以怎么样子来学习？好，在主耶稣的母亲她的态度里面，我们看到的是什么？她认识主耶稣，虽然她还不知道主耶稣之后要做什么样的事，但是她就着她对主耶稣的认识，她向主发出的呼求。好，在约翰福音的第二章的第三节，当酒用尽了，主耶稣的母亲就对他说，他们没有酒了。所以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我们都已经蒙受恩典在主耶稣基督里面了。当我们遇到挫折，遇到困难的时候，我们是一直想要用自己的方法去解决呢，还是我们懂得能够来呼求主，好像主耶稣的妈妈一样说，他们没有酒了，你可以来帮助他们吗？我们是不是有想到要来呼求主？那呼求主的第二步是什么？当我们向主呼求，就是我们觉得主耶稣是帮助，而且他是唯一的帮助，因为没有人可以帮助我们了，主耶稣是唯一的帮助。那当我们要呼求主耶稣这个帮助的时候，我们就是要努力来信靠他。所以信靠的表现是什么？顺服。所以虽然主耶稣回答他的妈妈，他好像看起来没有回答一样，说我的时候还没有到，我跟你有什么相关？他妈妈不懂主耶稣为什么要这样回答他，等于没有回应他的问题。虽然他满脑子疑惑，可是他还是对佣人说，他告诉你们什么你们就做什么。所以我们呼求神帮助我们，我们需要这个恩典来进入我们跟我们的家，那我们就要努力的来顺服。好，那所以这个顺服主就是建立在我们敬畏相信主，好，我们才能够去顺服主，顺服他所说的一切话。虽然我们不明白，可是我们还是愿意来相信，愿意来遵行主耶稣所说的这一切的步骤。好，所以在今天早上的这个祷告会里面，这个三娘姐妹也有分享说，其实本来要去参加一个这个工作上的一个活动，好，那从礼拜天改到了安息日，那后来呢他就选择不要去，因为安息日是神吩咐我们要来谨守的日子。那他的这些同事啊、主管啊，都会问，会说为什么不来呢？我们有 很多的奖品啊。好，那这个教会你不是每天都去吗？你每个安息日都去吗？你少一次礼拜六去那个教会 有什么不可以呢？那其实 我想我们每一个人也都会碰到这样子的状况，很多人不理解我们的信仰，那甚至他会觉得说我们很傻，我们为什么一定都要去做这些事情？你去参加教会你也没领到钱啊，
好，那你为什么 要去？你一次没去，你的主耶稣很慈爱啊，一定会让你请假啊，一次没去不会怎么样的。好，那当我们面对这一些、他们的不懂、或者甚至他们是在笑我们，笑我们不懂，说这么好的福利你不去掌握，你为什么要去教会，教会也没有钱，好，这些质疑、甚至在嘲笑的时候，那我们要怎么办呢？我们要怎么来回应呢？其实我觉得耶稣的妈妈她做了一个很好的示范，当她面对这个婚宴没有酒，酒用尽了，那她来寻求耶稣，可是耶稣给她的这个回答就是让她也不是很明白的时候，但是她知道什么，她知道她必须要顺服，要相信他所敬拜的神。好，所以当神让他知道说主耶稣就是、我兴起的，好，他要来被称为神的儿子的时候，那既然、玛利亚他相信神，他就相信到底，所以主耶稣说什么话他就愿意遵从，愿意顺服。好，那这个顺服是说虽然不了解，可是他敬畏神，他就相信到底。好，所以耶稣的妈妈就叫仆人说、他吩咐什么你们就照样去做。所以同样我们今天在我们的信仰生活中也是这样。好，有时候人家问我们、人家质疑、他们很会讲话，很会问，那我们的口才没有那么 好，我们可能一时间我们没有办法去跟他们说明，或是跟他们来、辩解，那我们就不要讲那么多，我们就让他们讲他们的， 那我们就还是努力的来遵守神的话语。好，我们来到教会， 那当然我们在、这个来遵守安息日，来教会、参加聚会的过程中，我们其实也要努力来思想，来认识神的话语，好，来认识说、神的旨意为什么是这样子的。好，所以刚刚我们讲到安息日，安息日我们为什么要来到神的殿堂里面？好，这是神吩咐的。好，可是在神的吩咐里面，其实他有许多的慈爱，许多的怜悯。好，因为在出埃及记的20章里面讲到说，六日你们要劳碌、要劳碌，要做你们的工啊，第七日、你们就当安息。所以神规定我们要守安息日，不是说你这一天你就是坐在这边、乖乖的听课不能动，不是，神要我们在安息日能够来到他面前享受真正的安息。好，那这个安息比我们去做任何的度假、这些娱乐活动都还要来得好，因为这个安息是有神同在的。好，他会让我们的灵里面更为喜乐。好，那有神来祝福我们、让我们知道说神对我们的应许是一直存在的，是不会改变的。那我们每个礼拜最后一天、第七日来守安息，其实我们也是盼望，好，我们将来我们肉体的生命结束之后，神迎接我们到他的国度里面去享受永远的安息。所以我们每次来守安息日，每逢坐在这边的时候，其实就是神给我们的证据，让我们知道说他要保守我们，将来他都要迎接我们到他的安息里面享受永生的福气。所以这个安息是一个祝福啊，也是一个约定，神告诉我们说，你只要来，我会让你想起这是我跟你的约定，这是我要给你的祝福，永远的安息。好，所以当我们要来尝主恩的滋味，我们刚讲的第一个，我们要呼求神，我们一定要呼求主，我们要进入主的恩典中。那第二个呢，我们要努力去顺服。好，我们、顺服来投靠主的恩典。那第三个呢，我们在接下来我们看到了这一个、这些管筵席的人跟新郎的反应，我们看到的是什么？他们的反应是，其实他们都不知道这个
水变得酒是哪里来的，好，他们只知道是好酒。好，那这样子是怎么样，很可惜。他们知道是好酒啊，那当后来他们知道是主耶稣把水变成酒之后，在圣经的记载里面并没有记载说他们愿意进一步相信。尤其是这个管筵席的人，这边描述他说什么，他只是在这个有点在这个责怪新郎，只是在在那边说，你怎么不把好酒一开始你怎么不把好酒一开始就摆出来。好，那但是呢他没有去想说原来这个好酒是主耶稣用水变出来的，他没有去看到这个恩典的源头，所以他并没有去把握住这个恩典，这实在是很可惜的一件事情。好，那这个恩典从头到尾只有主耶稣的妈妈以及佣人他们都参与在这个过程中，所以佣人他们知道当他们去舀水放到缸里以及把水从缸里面舀出来要送到宴席的场合的时候都还是水，那只有到后来到宴席的场合中的场合的时候水才变成酒了。那这一切的过程只有参与的人才知道。好，所以我们可能是那个从头参与的人，那我们也可能是最后我们有尝到恩典的人，不管怎么样我们都要努力去把握住这个恩典，我们要回到恩典的源头，我们不要只去喝那个酒说哇这个酒很棒，哇今天这个婚宴我参加的我觉得 好棒 哦，希望以后再有这样的机会。那我们如果希望以后再有这样的机会，我们必须要把握这个恩典的源头，就是主耶稣基督。好，所以我们看到在这个神迹的最后，主耶稣显出他的荣耀来，十一节，他的门徒就信他了。这些门徒在一开始主耶稣呼召他们的时候，我们知道像彼得，主耶稣说来我要叫你得人如得鱼，彼得那时候他听得很感动，因为他在他的工作上也许他工作常常很劳累，虽然有收获，可是在世间这个劳苦多于喜乐，那听到主耶稣的呼召他很感动，他就去了。但跟着主耶稣一些日子，他们也在想我们要不要继续跟着这一位老师。那等到呢他们看到主耶稣在迦拿这个行出了这个水变酒的神迹之后，他们确实的相信主，原来我们的主啊能够让我们的人生带来这么多的喜乐，让黑白变成彩色的。所以这门徒呢看到主耶稣行了这个神迹之后就坚定的相信，愿意继续来跟随主。好，那我们是不是也能够像主耶稣的门徒一样呢？好，我们虽然没有参与这整个水变酒的过程，好，但是我们尝到了这个恩典，好，我们也喝了这个水变成了酒，我们的生活是不是能够从本来没有什么滋味的白开水，因着我们愿意进入主耶稣他所给我们的恩典中，我们尝了这个美酒之后，那我们的生活因为有主的恩典能够更加的丰盛呢？我们最后再来看回诗篇的34篇，诗篇34篇第八节，第八到第十节，第八到第十节，我们可以一起来念第八节：你们要尝尝主恩的滋味，便知道他是美善，投靠他的人有福了。耶和华的圣名啊，你们当敬畏他，因敬畏他的一无所缺。少壮狮子还缺食忍饿，但寻求耶和华的什么好处都不缺。好，
在这三个经节里面，我们看到就如主耶稣把水变酒这样的神迹里面的这些人，我们看到投靠他的人有福了。主耶稣的妈妈知道要向主寻求帮助，所以投靠他的人能够解决困难，能够得到这个上好的美酒。那我们也看到敬畏他，这个敬畏他就是愿意来顺服信靠主，听从主吩咐的人一无所缺。好，那在第十节这边更进一步讲到，他说少壮狮子，就是知道怎么觅食的，年轻力壮的，很有能力的，还是会碰到这个找不到食物，碰到这个生活困窘的时候，但寻求主的什么好处都不缺。所以我们也要学习在这个事迹里面，这些听闻主耶稣恩典看到主耶稣作为的人，我们看到了，我们听到了，我们也尝到了，那我们要做的就是努力寻求，尽一生来寻求主。好，我们不要只是投靠一次啊！我的问题解决之后啊，我就继续去做我自己，我去忙我的了。我有问题，我再来找耶稣，不是。我们要努力寻求主，因为主就是福气的源头。好，寻求主的人，我其他什么我都不需要，我什么好处都不缺，因为主。好，他就是一切的供给者，一切的供应者。好，所以愿我们借着这一篇道理，借着主耶稣所行的神迹，我们更深切的去知道主恩的滋味，他愿意给每一个人，那就在于我们愿不愿意努力去寻求，努力投靠主，顺服在主的旨意里面，遵行主的话，主必从天降下秋雨春雨，滋润我们，让我们五谷丰收，让我们有新酒。这是主耶稣对他的选民的应许，也是主耶稣对我们每一个相信他的人最大的保证。他要让我们在这个世上都能够得到百倍千倍，他更应许我们能够有永生的福气。那我们都相信吗？相信，我们就要努力寻求，努力来遵守。那愿我们每一个人都能够尝到主恩丰盛的滋味。我们一起来唱诗。